昨天呢，我的音效库已经售出3000加了，感谢各位支持。那销量的上升呢，除了因为音效库质量和分类好，还源于我不断的更新以及制作工程文件送大家去学习。你可别小看这个工程文件，拿到手你就能马上学会如何使用，轻轻松松学会搭配高质量音效。那为什么要学会音效呢？其实我之前呢也不太会音效设计，这源于前年我受邀传媒大学老师剪辑釜山电影节参赛短片《匪莲》的时候呢，短片怎么都做不出效果，我就边学边试着一个一个场景去搭设音效。后来经过3个多月的努力终于得到了老师的认可。虽然没有获奖但是老师认为这个短片的音效设计非常的好，这给了我学习音效设计的信心。那几年下来呢，也积攒了不少优秀的音效，也学会了如何归类。你们现在能够拿到手的音效库正是几年积累下来又淘汰掉那些不好的音效的成果。能够做出优秀短片你不一定要使用这个音效库，但至少你可以少走一些弯路，节省一些时间。真正值钱的不是音效，是你本该拿去创作的时间。